看速度多少？160，160。好，上一集我们说为什么赫曼先生的 T91啊 VFC 它改了枪管以后准度确实更增加了，但是初速为什么没有变快呢？好，那时候我还没有买那个叫什么测速器的哈。那这次上次买测速器一测，我的妈呀，那个子弹的速度真是慢啊！哦，都是70、80啊，80、90，然后 average 平均才78，而且我用的瓦斯是超过22的强度哦。所以我今天就是要来分解这个东西，把里面的那个叫做飞镖啊，那个飞镖真枪是没这玩意儿，飞镖它是子弹出膛以后呢，飞镖就会往前塞。那这里有一只小弹簧哦，利用那个往前塞，我要增强那个弹簧的力量，然后让那个飞镖往后靠一点，哦，来借此延长出气的那个量。往前出气的量，然后它出完以后，它这个飞镖往前塞住的时候，它才开始做 blow back 的动作。哦，但是它这样子的好处就是说，初速当然理论上会提升啦。第二个就是它可能会多耗一点瓦斯，但无所谓，瓦斯我多的是啊。好，那现在就开始。首先要拆掉这个螺丝。哎呀，我们首先要把那个这个头啊取出来。OK， 我看到了。取出来的时候，这里有一个这里有一个吸型环，小小的，要很小心哦。把它吐出来，好，吐出来了。这样，你要用磁性的工具会比较好。好，收好。吐出来以后呢，这个你可以把它这个压 ，OK， 你看它的黄力就消失了，但是它仍然是出不来。它被谁勾住？它被这玩意勾住了哈。那这玩意我们也要把它吐出来啊。哎呀，这个就得用个那个桶的插销还是啥的。好，这个其实应该要用冲子了哈，但没有买到冲子。那我们现在用这个叫什么东西，就是你要想办法把它冲出来，就这个玩意不好冲。把这个 pin 打掉以后，你还要用这个很细的这个六角的，把这2个螺丝哦打开。打开以后呢，哦，这玩意就可以出来了。就这样，要处理的是这个玩意该怎么拆开呀？这个东西，打一下，这里有一个小的那个内六角，怎么也把它打开吧。所以这个细的内六角一定得去买哦。打开呢，这里好像还有一个那个插销，小弹簧销在里面。我靠，这么小啊！好，最后我是找到一根缝衣针哦，缝衣服的这个，然后把其中最粗的一根拿出来哈，然后把它头尾剪掉，去头去尾啊，然后变成一只小冲子，然后把这个冲出来，并不是很好冲哦，它很细哦。一个螺丝出来，然后一个插pin，就是刚刚那个插pin出来。这个 O-ring 我们先移除好了。哦，来，这样子这个塑胶就出来了。我们把它擦干净。它有防呆，所以装回去是比较不用怕装错啊。这里还有个小插pin，就是管理这个弹簧吧。好，那不要理它了，这不是什么重点。重点来了，在这里面，这个里面，哎呦，这2个东西理论上对，还有一个弹簧。好，没了，弹簧压着，这是铁做的也，没有塑胶做的，这塑胶的，它就这样啊。它还管理谁？这样吗？这样子吗？然后这个再装这样，吗？好，待会儿我研究看看是怎么装，应该是我装的这样没错的。我插进去，这样插进去，这样插进去。OK， 装这样就全对了。好，它里面的结构要装这样就对了。这个插pin是我刚刚敲出来很难敲的那个嘛。OK，然后是这个东西。好，那现在就知道咯。这一块小东西的长度呢，就决定了它往前推的距离。应该是说它越慢往前推，就有越多的气可以过去。好，那第一个我们就是加强这个弹簧的力量，我们待会把它拉长一点点，好，然后再把这里锯短一点，加长，加长，好，这样应该就加长了，这样应该就加长。再来我要把这里剪掉一点点。好，这个就是已经切好的这个玩意儿哦，切的不漂亮，因为我其实应该用电动工具切，但是我只有用美工刀，锉刀也忘了带回来啊，真的是。那这个剩下一半的那个长度也就是说呢，它呢要往前进的时间要久一点，或者是说这个如果变重一点或铁质的也不错。我在想这个弹簧搞不好那个手枪上面的那个也可以用，搞不好哈。好，那我现在就要把它塞回去了，我要想一下怎么装，这样子，然后再这样子。然后这里有一个 O-ring，小小的，
要好好把它塞进去哦。OK，好，塞到紧绷了，塞回去吧。这里，塞倒是蛮好塞的。啊，这里有一个内六角，我们再把它锁回去。这里，它这里有写哈，M4 416什么 V3，好，所以说它是一个 V3的第3代的那叫啥？枪机啊，飞机啊，这个在玩具枪上叫做飞机啊。好，那我们从视觉上是可以看到里面这个，我拍不出来哦。反正里面的这个飞镖应该是往后退的哈。那我们现在就要把它装回去那个 bolt carrier，就这个东西上面。好，那这个你看这个是这样能够动的。当它往后动的时候，你这玩意才进得去。然后这个给它装进去。这玩意就是这样松松的，也不知道为什么。但不管它，原厂做这样就这样吧。做紧一点也不知道会怎样。好了，重复上移动。这里还有一个螺丝固定，我也先固定它。这倒是好办，没有那个插片那么难办。好，那我们就把枪装起来吧。好，现在我们已经把那个什么飞机改好了哈，看看速度能不能大于刚刚的 average， 才78而已。好，来看看哈，161、158，暂停一下了。这个纸板会一直被打穿，太夸张了。立了，平均19颗，平均139，然后最高速161，最低速139，平均151。哦，这个有达到我要的那个哈效果了，马上就出来。然后焦耳值，哇，焦耳值2.45焦耳那它8焦耳，哇，这已经超速了哈。重新上网丝，然后装了20颗子弹。好，来成机，打看看，看速度多少？160，160，180。好，成绩出来，非常好，只动了一点点东西。好，这就是今天做的工作都很满意哦。就是第一，我们发现它这个加长枪内管以后哈，准度是增加的，但速度并没有提升。买了测速器一测，才78、80几、90几，所以呢，我们对于它的那个飞镖嘴啊，做了一点变更哦，然后一点点而已哦，你看效果就这么好。好，待会儿的环节就是又回到把那个里面那个飞镖座，再弹簧再弄软一点，让它尽量在大概130左右就好了。好，那今天就为各位示范，也不是示范啦，分享一下 S-Tech 的测速器的功能、基本功能，还有这个如何把这个 T91啊，再做一点强化，这样。好，谢谢各位。